多放点，抠手的多放点，多放点。啊！我不就是昨天吃了只鸡吗？这是要给我送走呀？放那么多干嘛？这个东西放多了，谁受得了？小花，吃饭了。有人。来，这个牛肉给你吃吧，看这人都瘦了。放心，今天没套路。你们吃，你们吃，我不饿。哎呀，矫情，你不吃我吃。真的不吃吗？那我们吃了。